Hello，大家好，我是议员。今天这个影片又回来讲军器的部分啦，因为大家都是老玩家了嘛，所以都知道这个军器要怎样去弄啊，怎样去打理什么之类的。但是前不久就有观众联络我，这个玩家是回坑玩家来的，他就说前2天有个不太活跃的玩家问他关于怎么整理和优化军器，本来他想要找个影片让那个玩家看，但是找了半天，感觉都是很老的影片了，现在的系统和功能比以前多了，最后他全部打字截图跟他解释，他就问我有没有哪一些主播有做过这样子的内容的影片，因为他在 TKC 上面看到也只有军器系统的解说，没有教玩家怎么去整理优化的内容，所以今天这个影片就针对他这边的诉求来做相关的内容。那么在今天的内容开始之前呢，我建议各位可以先去看一下我之前这个影片，因为基本上现在军器的系统啊，要怎样基础的操作呢，都是可以通过这个影片查看了之后就接着往下走了，所以你们可以先去看这个影片，然后才回来看我现在所拍摄的这个影片。我们先了解一下统帅伤害的部分。目前在万国觉醒中已经有细分不同统帅的伤害了，就比方说像骑兵已经出现了连击伤害，连击伤害是会受到普通攻击伤害的加成影响，还有连击伤害。工兵统帅技能伤害，这里虽然是写直接伤害，但是直接伤害就等同于技能伤害。工兵还有另外一个伤害就叫真实伤害，真实伤害是通过治疗来去计算的。步兵方面就有重击伤害，对目标造成一次重击伤害，重击伤害点开之后也是有写到普通攻击伤害提升加成会有影响到的，不受到技能伤害提升。最后还有一个是远程伤害，但是远程有分成远程重击跟远程技能伤害啦，但是目前官方对于远程重击跟技能伤害并没有细分，他们只是归类在于远程伤害而已，所以你不用去纠结说远程重击跟远程技能伤害的部分要选择哪一个阵型的军器。在我们了解了伤害的类型之后，接下来我们就要去选择对应的阵型，并不是说每个阵型都可以全部统帅都共用的。就比方说像我刚刚讲的远程统帅，它是没有细分重击或者是技能的，只要你是远程统帅，你想要变成尖塔来使用的时候，你就选择雁行阵。目前远程只有一种可以选择而已。那如果你不选择雁行阵的话，会有什么后果？就会变成说你的统帅是没有办法转换成远程的攻击形态。这里做一个很简单的比较给大家看，我的秦始皇它是使用雁行阵的，我拍出去，还有另外一个我在拍出我自己的远程统帅，它是使用雁行阵的。但是你在拍出去之后，你可以发现到我的秦始皇是没有办法改变成远程的形态，但是相反的，我选择远程的时候，它是可以选择转换成远程的形态的。所以如果你想要用你的远程统帅转换成尖塔的形态的话，你就必须要选择这个阵型，这个会影响到你的远程统帅究竟能不能近战或者是远程使用。另外就是骑兵的连击伤害，你们可以选择2种阵型。刚刚我们看了他的技能嘛，会受到普通攻击伤害加成影响，所以你可以选择拱形，又或者是你可以选择3线。一般统帅选择3线阵。什么情况下要用到拱形呢？就是集结跟驻防的时候，或者是你的队伍很容易被人家围殴的情况下用拱形，但是多数情况下我们野战是不会用到的啦。同样情况的还有包括步兵的重击伤害也是一样。当你们选择阵型的时候，可以选择拱形或者是偃月阵，因为重击伤害也是会受到普通攻击伤害加成的。但在前面我就提过了，拱形一般不会在野战使用，就是集结跟驻防会用到而已，所以多数玩家选择偃月阵就好。最后还有包括工兵的技能伤害，只要你们看到他的技能里面是写直接伤害，或者是他有说造成多少次的技能伤害，或者是有技能伤害提升的时候，你们不用犹豫，直接选择楔形阵就可以了，造成的技能伤害提升 12%。 除了这个阵型之外，没有其他的阵型选择了，不需要去选择拱形，只是选择技能伤害提升就行了。但是刚刚有说到工兵其实还有另外一种伤害，就是叫圆形伤害。圆形
性伤害会受到治疗的影响，所以我们选择的时候可以选择圆形阵，受到治疗效果提升5%。除了这个阵型之外，其他都不需要选择。当然，你也可以选择拱形，如果是刚好你要住房或者是集结的话。接下来就到军器选择的部分了。现在有不少的玩家不知道应该要选择哪一个加成优先。以目前的版本来说，所有伤害是目前最重要的，所以基本上只要你们看到军器上面有所有伤害提升超过 1.6% 以上，最好就保存。当然，如果你要低一点点 1.5% 也是可以接受啦。如果你们运气好的话，可能会拿到所有伤害 2%， 最多只会到2%而已，没有再更高的数值了。所以所有伤害优先，所有伤害之后轮到攻击优先，攻击 2.8% 以上都可以保存，当然最好是超过 3% 啊，最多只能到 3.5% 而已。接着轮到生命，生命值也是跟攻击一样，最多只能提升到 3.5%， 也是超过 2.8% 你们就可以保存下来了。最后才轮到防御，防御最多只能提升到 3.5%，也是一样，超过 2.8% 就优先保存。所以顺序是所有伤害、攻击、生命、防御。那刚刚我们就说了哪一个三维优先嘛，现在要说一下，如果你没有办法拿到就是那种三维真的很完整，就比方说像我这个军器这样子的话，什么应该优先？如果你看到有所有伤害超过 1.6% 以上，你就直接保留下来，不管它有没有铭文都好。当然如果有铭文最好啦，你可以保留下来，然后洗练的时候你锁着所有伤害，另外2个拿去洗，就比方说像这样子，你可以锁着，还有锁着这个上面数值比较高的，然后拿去洗练，这个是第一个要保留的部分。另外一个就是看有没有铭文，不管它的铭文是提升什么东西也好，全部都跟它保留下来。当然这个是最基础的，如果你是已经玩了一段时间的玩家，你的军器基本上是已经完成了，就比方说像我这里的军器所有的提升都很干净了，全部都是骑兵还有所有伤害而已，像这种还有像这种全部都是已经只有一个兵种的时候，接下来你要追求的就是专精铭文跟专属铭文而已。所以你依旧还是可以看到有这种普通铭文的就先保留，但是你更加重要的就是去拿到更加多的专精和专属铭文。只要拥有这2个词条的铭文，不管它这里的提升是什么东西都好，就算是很烂都好，你就直接保留下来。就比方说像我这个专精铭文这样子就好了，它所有伤害提升不是很高，又有骑兵又有工兵，但是先留下来之后拿去洗练就可以了。如果你是运气真的这么好，直接触到了一个专属铭文，你不要管它这里提升什么东西，只要是专属铭文保留优先，之后慢慢去洗练洗成你想要的提升就可以了。接下来就是重置时要在哪一个军器上面使用会比较合理比较合适。那像这种专属铭文的话，只要洗不出你想要的东西，就比方说我想要工兵的提升，但是这边全部都是骑兵，你洗练到10次之后已经是不能再洗练了，就可以继续使用洗练重置石，就是这个石头去给它重新计算过再继续洗练。专属铭文是最值得的。再来就是轮到专精铭文，就是这个你看到蓝色的铭文也是可以使用洗练重置石，但是是在专属铭文之后。如果你是目前已经是没有其他的专属铭文需要用到洗练重置石，不需要去洗练的时候，你才把你的洗练重置石花在专精铭文。如果你是一般的玩家的话是可以这样子做的，但是如果你是花很多钱的玩家，你平时都有购买军器礼包的话，我不建议你把洗练重置石花在专精铭文，因为你获得专属铭文的可能性会比较高。但是如果你像我这样子不去买任何的军器礼包的话，你可以把洗练重置石花在这些蓝色的铭文上面，不过是专属铭文之后。最不值得的就是普通铭文，普通铭文我不建议大家用洗练重置石来重置，如果你想要洗练的话是可以，但是洗烂了就随它去吧，没有必要用洗练重置石。
主要原因就是洗炼重置石非常难获得，你们可以看到我的书包里面基本上是没有洗炼重置石的。如果是一般玩家获得的途径是非常少的，这里就包括 KVK 的时候可以获得洗炼重置石，在流神古卷中必须要花钱解锁，在第等级50的时候才可以获得一颗洗炼重置石，还有就是购买礼包的时候可以获得洗炼重置石，但是你们可以看到那个价格是比较高一点的。也就是说，如果你是不花钱的情况下，你获得的途径只能通过 KVK 获得了，但是要通过 KVK 获得也是要达到一定的条件，要消耗6000万的水晶，其实这个难度也算挺高的。个人荣誉值的话，我觉得并不是什么问题啦，所以大家要省着点用自己的洗炼重置石，专属铭文优先。最后就是你们在回收自己的军器的时候，什么时候才可以开始回收你的普通铭文或者是这些没有铭文的军器？就是你现在的目标只是想要追求专属铭文跟专精铭文的时候，你就可以开始慢慢的去清理这些没有铭文的军器或者是普通铭文的军器，都可以慢慢开始去回收了。回收有什么作用呢？当你回收之后，你就可以来到驿站中间这个 A 的商店里面去购买专属铭文，因为需要用8个铭文币才可以去兑换到1个专属铭文而已。这个途径，这个获得专属铭文的方法是唯一一个不需要花钱，不需要付出太多就可以获得专属铭文的方法。虽然我知道有些玩家讲，你 KVK 也是可以获得，但是 KVK 你想要获得的前提就是你必须要有更高的 DKP， 在 KVK 里面有贡献，你要获得胜利才有机会可以拿到，不然就是你必须要打进前10排行榜，相信这个难度是真的很高了，一般玩家是不太可能会达成的。还有另外一个方法就是拿碎片，但是这个碎片也是必须要有重伤击杀1000万其他阵营的 T4 以上部队才可以获得一个碎片，你必须要拥有3个才可以凑成1个，所以最简单最轻松的方法依旧还是通过驿站这边直接去购买。那最后还有一些注意事项啊，就包括这个转换石的部分，如果没有特别想要转换的军器情况下，不要轻易使用转换石，因为有很大可能官方之后会推出一些其他的军器。像前阵子邪行阵出了邪行阵 2.0 的时候，有不少玩家就是因为他们没有足够的转换石，导致到他们没有办法转换自己的军器。但现在其实可以通过委托可以拿到很多转换石的碎片啊，只要你们收集10个就可以变成一个完整的转换石，所以尽量把委托还有游历任务全部都给做完，不要去玩这个游历里面要用宝石消耗才可以拿到军器这个东西，因为它不是每一次都拿到金色的，也不是拿到紫色的，它很大概率会出蓝色的军器。还有就是你们做委托或者是游历的时候，记得看清楚自己选择了什么阵型，根据自己的需求去转换，因为我发现到有很多玩家他们都忘记去选择自己想要的军器阵型了。委托的部分也是一样，这里也是可以选择自己想要的阵型。还有就是每一次你更换了统帅的阵型之后，记得要把它给保存起来，之后如果你要换不同的统帅去使用军器的时候也比较方便切换。有很多玩家他们就是换了之后忘记去保存起来。以上就是关于军器的部分，要怎样去整理，怎样去选择你们需要的军器。当然有一些内容没有提到的，可是在之前的影片有提到了，所以你们可以先去看之前的影片才来看这个影片，当然可能会有一些重复性的内容啦，但是基本上我想要讲的军器相关的东西呢，基本上都已经讲了。当然如果有一些遗漏或错误的地方，各位可以在评论区帮我补充。以上就是本期内容，我们下个影片再见。